我叫茉莉，来自莱索托。我2020年来到西北师范大学学舞蹈专业。我13岁开始上舞蹈课，我们学过了芭蕾舞还有现代舞。我在网上看过中国民族舞，然后就很感兴趣。今年25岁的茉莉来自非洲莱索托。由于莱索托当地的高校还没有开设中国舞相关的专业课程，这让茉莉坚定了来中国学习舞蹈的想法。2020年，她如愿以偿来到位于甘肃兰州的西北师范大学，开启系统的学习中国舞蹈的旅程。近日，茉莉接受记者采访时说，自己在西北师范大学学习期间已经会跳敦煌舞、傣族舞、蒙古舞等多种舞蹈。一开始我感觉我要放弃，因为我感觉中国舞蹈学起来很难。然后我给我妈妈打电话，我说我想回国，她给我很大的鼓励，她说我不要放弃，因为以后我会喜欢跳中国的舞蹈。在上课的时候，老师们跟同学们一直在帮我动作怎么做，还有表情怎么做。如果我生病了还是身体感觉不舒服，老师们一直在照顾我，跟我们的家里一样，所以我感觉真的很幸福。40年来，取材于敦煌莫高窟壁画艺术、博采丝绸之路多民族歌舞之城的丝路花语、大梦敦煌等经典舞剧，让敦煌壁画中的千年舞姿活态复原演绎。近年来，随着一些有关敦煌舞的综艺节目和网络直播持续走红，敦煌舞受到了众多人的喜爱。在西北师范大学学习期间，茉莉也迎来了自己的第一次敦煌之旅。这次旅行让她更直接体验到敦煌舞的起源和精髓。我们学了很多中国民族舞，比如说敦煌舞、傣族舞、维族舞，还有蒙古舞。在上课的时候，老师教给我们很多敦煌的动作，比如说这样的动作，这样的动作。我感觉我真的很喜欢敦煌舞。2023年9月份，我们去过山东表演敦煌舞。因为很多人没有看过外国人跳中国民族，他们很惊讶，给我很大的鼓励。在中国学习期间，茉莉会在网络社交平台上分享自己学习的舞蹈，收获了许多粉丝。她也希望通过视频把日常生活和学习都记录下来，让更多人了解敦煌舞，了解中国。我知道中国给了很多外国同学来中国机会的，就是留学，所以是因为我觉得中国真的很好的地方。我毕业以后希望留在中国发展，继续学习中国民族舞。我希望把学习的中国民族舞带回到我的国家，让更多的莱索托的小朋友来一起学习中国的民族舞。